好，那今天我们要来看的是TCP 的另外一个程式哈，算是比较稍微有点复杂度的程式，那是视窗版的多人聊天室，那我们来看一下。在这边这边有一个我们之前设计的多人聊天室，但是基本上我只写了用法。那剩下的就是程式嘛，那基本上我几乎都，这个程式没做太多注解啊，只注解了一点点而已。那所以各位可能我们直接上课直接讲解，这样子来说明。好，那我先把这个多人聊天室下载下来，不知道我们资料夹里面。哦，已经下载下来了。OK，我已经下载过了。好，那这里我们稍微打开一下。好，那这个程式一样会有 client 和 server 两个部分那server 的部分我们是命令列的client 端才是视窗版。那各位可以一边下载一边听我因为这个版本可能比较旧了，所以它必须要转换一下。那请各位就按这个转换。那 OK，转换完成之后呢，应该就可以用。好，那这里有几个东西它已经不再只是一个单一的程式了，因为有一点函数库是共同的部分，我把它写在一起那另外这是视窗的部分。那当然视窗程式的写法，各位应该上过视窗都清楚了，就是。你不太可能是一个字一个字这样子从头到尾打出来一般来讲都是用视觉化工具做的，所以我们有一个视觉化界面，那这个工具呢会产生一大堆程式。好，那这是我们的多人聊天室的 client 端的界面client 端客户端的界面那这里有一些。就是 client 端的主程式这是 client 端的主程式，这是 client 端的界面，这是共用的函数库client 和 server 端共用的函数库。那这里就有个问题，就是那 server 端在哪里？那 server 端也在同样刚刚那个资料夹里面同样在这个资料夹里面，但是这里有一个 chat server，OK，好，那我们这边有稍微写一下它的使用方法来。第一个呢，是你用 CSC 去编译这两个档那它会产生一个 chat server 点 exe 档。接下来呢，再用 CSC 去编译这四个档，会产生一个 phone chat client 点 exe 档。那当然，你也可以直接在 Visual Studio 里面去产生那个执行档。但是 server 的部分你一定要用命令列那 client 端的话是可以用 Visual Studio 去产生执行的。但是为了方便起见我们就都用命令列的方式去产生所以这四个档案你要放在同一个地方放在同一个地方。好，所以这里有 chat server phone chat client phone chat client 点 designer 点 cs 这个就是那个。视窗自动产生出来的那个程式嘛，那再来是 WinChat Client 那其实，即使是视窗自动产生出来的程式嘛，你也可以用命令列的方式去编译它，是可以的，那所以我们就用命令列的方式去编。那在这边我们就要先启动这个 Visual Studio 2010，
那在这边我们启动一个命令提示资源。好，那好了之后呢 ？OK， 我们先去做一下编译的动作。哦，开始看一下我们到底是哦一草。好，到了这个我们程式的资料夹，哎，还没到，这里面的 chatting room 啊 ，chatting room 才是我们的资料夹，现在程式的资料夹。好，那再进 chatting room 啊，还有两层。好，那到这边就可以先编译 server 啊，那编译 server 的时候。就用编这两个档案一起编就可以了。好，那这里哎 ，chatting server，chat server，OK、okay。所以我这里可能有打错哈，因为这里叫 chat server， 不叫 chatting server， 所以我这边待会再修一下。chat server， 好 ，OK。好，这样 chat server 点 ESE 就会跑出来。事实上，其实你下载的时候，可能编译的版本都已经出现哦。那直接执行应该也 OK。不过啊，我们再示范一下重新建制的方法。那这边呢也是，我们按下复制。好，贴上。那这里可能也有点问题，我看 phone chat client， phone chat client 点 cs， OK， designer， designer， phone chat client 点 designer， 哦，这里打错了 client， 好，那他说没有 man 哈、哦，没有 man， 那我们应该还有一个档。我看一下 ，mailman 哪一个是 man？ 是这个 WinChat Client 才是 man。对 ，WinChat Client 才是 man， 所以我们少了一个 WinChat Client。好，这样就可以啊。那这样编译就过啊。所以呢，待会我会把这个正确的更新一下。好，那这样编完之后呢，就有两个 ESE 档产生啊。那请一定要先执行 chat server 啊，伺服器，我网络程式几乎都是伺服器起来，你可能一端才有办法连嘛啊。所以呢，我们要先执行 chat server。好，那我执行 chat server 之后呢，要允许它存取那个 port 哦，否则的话会被 Windows 挡掉。好，允许之后呢，我们再另外开个视窗，其实也不用另外开个视窗，因为这个是 Windows 的程式，所以这个 WinChat Client 可以直接点啊。好，这样子就直接点啊。那这里会有个问题哦，就是。我们只开一个视窗是不够的，为什么？因为聊天至少要两个人嘛，哦，自己跟自己聊天，那很怪，所以再开一个。好，那你开视窗的时候，其实它会跑出一个命令列，那没有关系。好，那在这边呢，我就先这个是要打你的名字哦，那这边呢？才是打你发讯息的内容，好，好，那我这边呢按，不，对，怪怪的，看来可能有点问题，来，等一下我们可以来追踪看看，好，它好像连不上，哦，我知道了，有个问题哦，真的连不上，那各位想想看是什么原因哦，
这里写说 192.168.100.172 没有回应，为什么？很简单哦，因为我之前程式是在这一台 ，server 是执行在这一台，现在我换了另外一台了，所以我 IP 没有换，啊，没有换的结果呢，就是这个程式就不能执行啊，所以我现在呢 ，server 端我也要先把它更新一下。那更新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哈 ，server 端的程式。好，这个 server 端的程式，好，我开启，用2010开好。好，这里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的 IP 设是设多少呢？好，这是 chat server， 这个 server 端的。那我们在 chat lab 里面应该有设一个server IP 啊。那这样 client 端就不用再打 IP， 就可以直接连到 server 了哦。要启动一个聊天室还要打 IP 是很怪啊。好，那只是现在我们的问题是我们应该先找出一下自己的 IP。好，那我们现在的 IP 是 192.168.60， 哎，不是 192.168.61.85 啊， 192.168.61.85， 所以呢，我们应该要改这里。好 ，OK， 存档一下。好，那当然你的程式呢，你要设你自己那一台啊。那如果你把 server 设到我这里，你变成跟全班的人一起聊天也可以了哈。那但是我的要先执行起来。好，那我现在把它改好 192.168.61.85 啊，确定没错啊。好，接下来呢就回到刚刚的那几个编译动作啊。第一个是编 server， 好，那再来呢是编 client， 好，那接下来呢先执行 server， 好，执行 chat server， 好，那执行完 server 之后呢，我们先弄个 client 出来。好，先弄个 client 出来。OK。好，这下就有进来了哈，你可以看到 server 这边有连线进来，然后呢，有一个人说 hi 啊。那我再执行一次。啊，第二个人进来。啊。好，第二个人进来，我们把他的那个视窗稍微安排一下好了，这样子才不会搞不清楚。好 ，OK， 那我现在呢，第二个人进来，好，假设第二个人叫 Snoopy， 好，那第二个人进来 ，OK， 好，那你也可以开启你的 client 端，编译好之后开启你的 client 端哦。那如果你要连我这边，你就要用 192.168.61.85 哦，把 IP 改成这个位置。那，好 ，OK， 那我现在打这边都有看到，那 server 端也有显示啊，啊 ，server 端也显示谁送了什么讯息啊？那server 端收到什么样的讯息啊？这个都有显示。好，好 ，OK， 那这样子啊，这个多人聊天室啊，基本上就可以运作了。那我再加一个人进来好了，好，再加一个人进来。好，那这样空间又有点挤啊。
好，OK，那这边呢？好，加菲猫哦，进来。好，那 OK，加菲猫连进来，所以它的讯息呢？这边我和那个史努比都有收到，对，好，OK，所以，好，所以你可以先试试看啊，这个程式。那试完之后，我们待会再来讲解它的流程和逻辑啊。好，先试一下。